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冰山，我现在在槟城，因为之前 Dennis 跟我讲这里有一个 goat farm， 所以我就特地来槟城要去他的 goat farm。然后我现在要去 meet Dennis， yes， 没有错，我要去 goat farm 喂羊啦。现在我们先去吃东西，然后 meet Dennis， let's go。Dennis， 欧巴，下车。你好，今天要我带你去哪里啊？你们比较想坐普通的车，还是想坐过山车？能好好驾车吗？有我们到了 ，Clarence。哦，我们来做导游。我们今天已经帮你包完正餐，包完正餐，你可以自由的拍摄啊。没有人，一个人都没有，他有开的。要在我的这个厂哦，这放叫奥迪，叫 Dennis 放，那边奥迪就放。嗯，现在卖奥迪很多。谢谢。Dennis 啊。哟，他怎么出来了？吐掉，没有洗过他。嗯，他来我的手了。看过来。哦，等一下，不要急。哟，他真的会粘人的呢。没法吃。粘着人。哦，快点，快点进。耶、！Oh my god， 他们会冲过来的。不是，他们会冲过来，我有点怕。Oh my god， 他们在脚下面，在地上，我怕踩到他们。哦，哈哈哈哈哈！被枪击了里面。哇，你们抢过枪了？我是一只小过去了，过去了，过去，来来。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开。你要跟我回家吗？跟妈咪讲，我捡了一只鸟回去。哎呦！哟！也不会凶。你凶了，你不怕咬你吗？好摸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他直接跟你抢。很凶哎！啊，掉了。他咬断。你们要妈妈吗？爹，我来了，爹，这，哇，你闹啊！这，终于结束了。哟，这么懒呢？哎，他结束了，哈哈。妹，哟，你好 ，Hello， 哎 ，Boy， 你躲还是 Boy？ 哎，它的毛是被割掉哈 ，Maybe， 我们去别人。Hello， you want this one？ 他不会抢。妈咪，我要喂它，我喂不到。好花的脚。是啊，其实我们可以拿这边喂它的。对，差不多。声音好听。那个羊都没有这样吵啊！很厉害的眼睛，是一条线的。
他人进去，他脚要顶着。哎，进去了。我们现在来到第二个 goat farm， 因为刚才那个不算 goat farm， 然后他的 goat 有点惨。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比较正宗一点的 goat farm， 然后听说这里有卖 goat milk 的 ice cream。你又在做什么？野生 monkeys。嗯，这东西。小的奥迪。哎，那个是奥迪，这样子小时候这样子吧。Oh my god！ 十八禁，不要看。羊妹妹，羊妹妹在那边等着你。哦、oh ，可以上去啊。嗯。羊。啊，要脱鞋，要脱鞋。来。羊妹妹，你要吃羊？你要吃草草吗？跟羊玩啊，怪不得它叫像羊啊，你真的长得很像羊哎。要买 ice cream 可是没有人。你要多少钱我都给你。你要卖我多少钱 ice cream？ 嗯，钱放这里。来，顾着那个钱，冰淇淋交进去了啦。羊奶冰淇淋，羊奶冰淇淋，谢谢。
ice cream 很滑哎，他要，他也要，他是想吃 ice cream， 所以还是跟着我。他的猫也太特别了吧！你还想要吗？我们现在要去吃 durian buffet 耶！一来到就有狗狗来欢迎我们，多好！两亲子，两亲子，是要羊的味道对吗？羊的味道，打气啊！你看头，对，这也是羊的味道。哟，它会跟呢，可爱耶！就。你是吃到很感动是吧？你吃完了吗？太正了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分享，还有记得订阅我们哦。也记得 follow 我的 Instagram。我们下一个影片见，有彩蛋哦。现在是图西林上镜的家，看他有没有真的在剪片。剪片，你上镜在这里剪片。哇，他的家！个点猫，不要走了 ！Oh my god！ 他是有多单身到？还是从里到外，从不单身，一家、两家、三家、四家、五家、六家，上镜，你醒来了。猫呢？我拍到我睡觉的样子。啊，你声音真性感。你很喜欢听到我这样性感的声音？有。你的那一幕。